孩子咳嗽、支气管炎怎么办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万路西安市中医医院儿科副主任医师。如果孩子患了支气管炎，我们首先也是要到医院，最好明确孩子支气管炎的一个病因，像细菌感染或者是病毒感染还是支原体感染。如果明确了病因，我们就能更好的对症治疗。对于孩子年龄比较小的、口服药困难的孩子，在我们中医儿科门诊也可以配合一些穴位贴敷、中药直肠滴入、散儿推拿这一系列辅助的绿色疗法，来帮助孩子对支气管炎的一个治愈。支气管炎大部分的孩子是可以治愈的，如果孩子痰比较多的时候，再配合上雾化，效果也是非常明显的。如果孩子持续的高烧、精神状态不好，我们就要拍片子看是不是肺炎的表现。如果是肺炎，最好进行门诊输液或者是住院这一些正规的治疗。